庞，你怎么梳起自己的头发来啦？也要帮詹姆斯梳啊！哎呦，要好好梳啦！小庞满怀着感谢的心情，将小溪装来的水喂给詹姆斯喝。小庞把詹姆斯带到望远镜下面，用它来当踏垫，这样一来就能看到风景啦，真是有一套哎！小庞狂骂詹姆斯要他跳过来，可是詹姆斯却抵死不从。就在这一刻，詹姆斯，你太神了！小庞实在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除了紧紧抱住詹姆斯，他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做。只见詹姆斯像一阵风，咻地冲了过来。他能拯救小庞脱离危险吗？太好了，詹姆斯把蛇咬走了。好，小庞第二次动滑板，结果詹姆斯竟然把小庞的滑板给抢了过来。小庞的脸上充满了期待的神情，而詹姆斯为了不让小庞失望，很努力的想要按到快门。没想到，居然真的创造了奇迹。或许只是碰巧，不过詹姆斯的爪子真的压到了快门，顺利帮小庞拍了一张照片。没想到他拿了块木板来，小庞打算用这块木板连接天鹅船和岸边。